逆境不是阻碍，而是出路。不要先想着去放弃，而是想着怎么去解决。我的爸爸在一次的感冒中，久咳一直没有好，然后就是去医院检查，医生宣判说他是肺癌末期。那时候医生告诉我说，大概剩不到3个月的生命。除了配合医生的治疗，我开始研究说，从他的饮食上去做一些改变。这两个人的相继离开对我的影响很大。那也因为他们的离开，让我体会到说，健康真的很重要。健康就要从改变饮食开始。那我就讲说，我要开一家餐盒店，然后它跟一般便当店不一样的地方是，我是把我给家人吃的餐卖给我这边的上班族，我的客人。那我也希望来这边凯莉厨房消费用餐的人都可以吃得健康又安心，因为毕竟每天都在外面外食的族群真的很多。当初我想要做的餐盒就是我不要像一般的健康餐盒店，因为坊间的健康餐盒店都是强调水煮很健康，但是水煮能够长期吃的人有多少？就像我的爸爸，我一开始做这个餐，他不太能够接受。我后来去想的，我这个健康餐是要让大多数的人可以接受，可是他又口感上不难吃，可以长期去吃它，这样子才能够去改变掉我们的饮食习惯，达到健康的诉求。所以我成立这个店，我就说我要做好吃的健康餐，我用少油少盐，我尽量用清炒、水煮、清蒸，我不油炸。对，可是我一样去让我的食材的口味可以比较丰富，而不单单只是水煮。那我的食材我也很坚持，我一定要用很新鲜的，像我的鸡肉、猪肉都是用当天市场现宰的。从我开业以来，我从来不用冷冻的肉类，我都是用生鲜的。那还有就是我们采用的挪威鲑鱼，是日本料理店生鱼片等级的鲑鱼。我对食材的坚持，我觉得说我不想要用冷冻的。菜类也是每天的餐盒里头会有6样新鲜的时蔬，很早便当店的配菜会有水莲、卧猫、彩椒、青花，在这一些比较贵的食材，不管鸡蛋多贵，我们都还是一定会有。那因为我抱持的就是说，我这个便当做的是要给自己人吃的理念在做，就是让来我店里用餐的客人，大家都可以吃得很健康，所以客人吃了就知道它不一样。那我也很开心，说我一路走来，得到很多客人的一个肯定。在那个创业过程中，其实困难还不少，那有蛮大一部分也会来自于厨师的部分，因为毕竟他们来看你就觉得你不是这个专业领域的人。那有些比较有经验的厨师，就是在过去他们的经验上，他们就是必须要加这些他觉得炒菜才会好吃。那一开始心态上会抗拒，或者会觉得说这样做出来的菜不会好吃，但是我就是很坚持说照我的理念去做，我这边的就是一定要少油少盐的方式去料理。那慢慢一段时间久了，他们慢慢会发现说，哎，你的坚持是对的。其实他们有时候也看到说，哎，的确会来吃我们餐的人，他就是喜欢，他就想要健康，他就是喜欢这样比较清淡的饮食。在将来，我们可以把我们这样子好的一个健康的一个观念跟健康餐推广到其他的县市去，让更多人也可以吃到。